重型自动15排上下钻 Z15XLBDT-2，适合各类酒柜、衣柜、书柜、办公家具、酒店公寓家具钻孔等，触摸屏控制，界面清晰，操作简单。根据加工需求，上排钻0到5排可选，下排钻0到8排可选，左右各1排。丝杆加齿条，定位精准度高，皮带传动，平稳不伤板件，自动接料叠板，省人工省时间，配置除尘装置，延长设备寿命，降低维护成本。